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生活小猫闪姐。大家都知道水果呀含丰富的营养，很多朋友都喜欢吃。但是你知道吗？有这几种水果千万不要放冰箱保存，那是为什么呢？赶紧跟视频起来了解一下吧。市面上各种各样的水果，有哪些水果不适合放冰箱呢？第一个呢就是香蕉。香蕉属于热带水果，对低温呀比较敏感，把它放在冰箱里冷藏呀就会变黑，而且会长出密密麻麻的斑点，甚至腐烂。第二个水果呢就是橙子。橙子是不适合放在冰箱里保存，因为这个橙子的表皮有脂有苦涩的味道。正常的温度下，橙子保持呼吸作用，油脂是往外挥发的，低温呢会导致这些油脂渗到果肉中，所以就会导致橙子的甜度下降，味道呢会发苦，吃起来就没有新买的好吃了。第三种水果就是牛油果。准确的说是不太成熟的牛油果呀，不适合放冰箱，就是颜色绿绿的，还不是很黑，这样的牛油果就是不太成熟的。因为不太成熟的牛油果呀，把它放进冰箱，那么它就会无法释放乙烯，就完成不了后面的成熟了。但是这种深色的牛油果代表它成熟了，这样的牛油果呀，它是可以放在冰箱里冷藏的。另外，不太成熟的榴莲千万也不要放进冰箱，因为遇到低温后，它就会抑制乙烯气体释放，所以它就不会成熟了。而且抑制低温还会导致榴莲腐烂变质。第四种水果就是芒果了。热带水果有一部分水果是不适合放冰箱，刚才说了榴莲和牛油果，但是大家知道吗？这个芒果也不适合放冰箱，因为这个芒果温度低于4度时就会出现冻伤，表皮就会出现黑斑，果肉也会有冻出水的现象，那么吃起来的口感就会大打折扣了。所以这个芒果千万不要放冰箱了，芒果直接放在常温下保存就可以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通过以上的讲解，大家知道是哪几种水果不能放冰箱了吗？看完视频赶紧分享给朋友和家人吧，让更多人知道。我们下期再见。